12月20号，浙江省杭州市税务局稽查局查明，网络主播黄威（网名薇娅）在2019年至2020年期间，通过隐匿个人收入、虚构业务转换收入、性质虚假申报等方式，偷逃税款6.43亿元，其他少交纳税款0.6亿元，依法对黄威作出税务行政处理处罚决定，追缴税款、加收滞纳金，并处以罚款，共计13.41亿元。据媒体报道，带货主播纳税如果出问题，最大的可能是把个人收入转化为公司收入，以减少纳税额度。因为两个不同缴税主体和不同税种，会导致纳税额度差距较大，所以大部分头部主播都会成立供应链公司、艺人经纪公司、个人工作室、个人独资企业等。薇娅曾通过成立多个个人独资企业，把个人工资、薪资和劳务报酬所得转化为个人独资企业的经营所得。部分带货主播之所以有这种操作，是因为有两种不同的纳税方法，及缴纳的税额额度也差距较大。按照劳务报酬所得纳税，需要按照个人劳动报酬所得适用税率纳税，税率在20%至40%之间。此外，劳务报酬单笔所得大于500元，还需缴纳3%的增值税，即按照增值税税额的10%到12%缴纳附加税。但成立个人独资企业，因为工作室或个人独资企业一般为公司制企业，取得收入时，工作室并不需要缴税，而是每年度综合收入、成本、费用计算所纳所得额，按照适用企业所得税25%或20%缴纳企业所得税。有税务部门内部人士告诉记者，雪梨虽为直播带货界第一个被披露偷税逃税的主播，但薇娅等头部主播也于早前被查，因关联金额大、影响广泛，税务部门派遣专办组进驻千寻等头部主播所在的公司进行办理。除薇娅外，还有部分头部主播没有披露，各头部主播一直在补税，且越查漏洞越大，具体数据无法透露，但已知数额惊人，至少几个亿。此次薇娅偷逃税款6亿，也印证了上述说法。不仅如此，各方面商讨了公布其余头部主播的恰当时机，具体处罚也不会在同一天公布。